嗨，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看一盆我复花的迷你蝴蝶兰。这个蝴蝶兰肯定大家都见过哈，但是它这个是复花之后的啊。我觉得这个蝴蝶兰真的，它这个品种真的是非常好。你看，我是去年十月份在蓝展上买的，十月底在蓝展上买的。我给大家拍过视频，我当时买了两株。它开了，大概开到二月份吧，二月份差不多，全部都谢了哈，两枝花全部都谢了。谢了之后呢，就是这两个梗我没有剪，因为它当时的时候，你看就都有类似于像这样的这个芽，我就觉得哎呀，它好像还挺能长的，我就没把它剪掉。你看这一枝也是，这里也有个芽，这里。也这都是后来长的，所以我觉得，哎呀，他好像，好像不想，退出历史舞台呀。然后我就那给他留着，我就没给他剪。结果你看这一只，它就发出来，你看这个好漂亮。我觉得他就上次也是 Sophie 的 Garden，Sophie 他讲的也是，他发现就是现在的蝴蝶兰，可能经过改良或者是培养，现在他的蝴蝶兰，并不是说一定是需要到。经过一个低温或者冬天的那么一个催芽，才可以长出新的花来。你看我这个就是二月份，就是一二月份吧，大概就全部谢了之后，它当时就长的那小芽，小芽之后你看很快它就又继续在长出新的长长，然后长出新的花苞。应该现在是五月份，五月中旬。也就一两个月的时间，它又开了，所以我太惊喜了，我太喜欢这棵花了，而且它的个人，它的状态也是，一直就是状态非常稳定吧，你给它在稳定的地方，它就能稳定的给你好看，我觉得这个是，可能这些科学家、植物学家们，我觉得还真的是花费了不少心思，现在的品种还真的是越来越好。我也希望朋友们可能在，不管是在，蓝展上面，或者是，其他的什么地方超市里面看的，如果能有幸碰到这样的品种，但是我确实不知道像这种杂交的兰花，它们叫什么名字哈，都没有名字的。虽然它们是没有名字的，但后面也有很多的无名英雄，造就了它们这样优良的品质，能让我们这些养花的人。有很好的花来看，我觉得真的，它就应该这就是开花机器吧，花不断呀，是吧？你看多美！而且我现在觉得，在我家里开的这个花，比从蓝展上买的花花朵更大。可能也是因为就是开花少吧，当时花朵我觉得没有这么大的，可能因为不过当时是花多了，这是花少，所以花的个头比较大一些，非常漂亮，我也非常。推荐给大家，就是如果你有幸碰到这样品种，不要错过了，它真的是非常好的，让人欣喜的品种。好，今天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祝大家天天开心。